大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现在来到了山西运城的亥州这一块呢，是关羽的老家。来到这边呢，到处能够看到有关羽的文化。关羽呢，大家也非常熟悉了。今天我们是来看一座关帝庙，它是世界关帝庙的主庙，也是最大的一座。最有特点的就是说，里面呢保存了一尊石像，据说呢就是按照关羽的真容来弄的。今天我们就去了解一下关庙之主。武庙之冠，武圣关羽。关帝庙我们经常听说，也是经常看到的。你像在山西的很多村落里面呢，也都会有关帝庙。在国内所有的关庙建筑中，至今保存的非常完好的有5、6个。首先呢，就是今天我们来看的这个关帝主庙，还有呢就是关羽老家的那座关帝庙。我们去过的湖北当阳的关陵，那个是埋葬关羽的地方，以及呢洛阳的关里，据说那个是埋葬关羽头颅的地方。最大气势最宏伟的就是今天来到的关帝主庙，里面呢亭台楼阁有300多间，是当之无愧的天下第一关庙。它是始建于隋朝开皇9年，宋明时期呢曾扩建和重修。在清朝康熙的时候毁于火灾，后面修复了11年才勉强复原。那么今天我们看到的就是清朝保留下来的，总的面积达到22万平方米。建筑呢大多是坐北向南，里面呢有正庙和结义园2部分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关帝庙到现在呢有1400多年的历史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建筑呢，基本都是康熙时期保留下来的。在乾隆时期也修缮了一部分，加盖了一部分。这就是关帝庙的大门，是现在的大门，以前的大门可不在这里而且从这里进去呢，还并不是关帝庙的主体建筑，还有一段距离。一进来就看到很多牌匾，整个这个关帝庙有非常多的牌匾呢。清朝有皇帝来过这里，并且留下了牌匾。这一块也是收门票的，不过呢，这一边是可以用山西的旅游年卡，这一张旅游年卡作用还是挺大的。你像雁门关、皇城相府、关帝庙、张壁古堡，很多景点都包括了，反正是远远超过你那个买年卡的费用。其实2个景点就回本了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这座关帝庙的建筑，非常多吧？这个就是导览图了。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，然后一直往前走，它是南北对称的，相当于是跟宫殿式的建筑差不多。基本上关帝庙都是这样的。一进来，大家看到是不是环境非常好，有很多花花草草。那么这一块呢是叫做结义园，是仿照河北张飞的老家后花园来建造的，所以说环境就比较优美。我们前面看到的是一个结义亭，里面呢可能就是讲述了张飞、刘备、关羽的一些结义的故事，包括整个这个后花园呢，都展示了很多他们3个人的一些故事。这个建筑呢是大概清代改建的，现在肯定是重新复建的。走进来看到一个关羽的画像，这个是清朝画的，可以说是清朝的关羽就长这个样子我们等一下看的真容像还在里面。关羽是公元162年出生，去世于公元220年，也就是说他活了63岁。今天的山西运城人，他既是东汉末年的一个人，也是三国，因为他刚好经历了那个时间段嘛。我们也经常会说，三国到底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它是从曹丕称帝，标志着汉朝灭亡，这样才开启了三国的篇章。关羽大家都非常熟悉了，他的故事基本上大家都知道，我们也不用过多的介绍。他最后呢是败走没成，被孙权那边的人杀害了。在大厅里面有一块石，叫做结义图，是清朝刻画的。右下角3个人就是刘关张了，大家猜一猜谁是刘备？中间是刘备，这一个呢是关羽，这是张飞，他们桃园三结义的场景。那么桃园三结义是在哪里呢？是在张飞的家里。当时他们3个人其实身份
严格来说是有点不对等的。他呢自称是中山靖王的后代嘛，我们也去看了他祖宗的那个坟墓，他是比较落魄。那这个呢是打铁，张飞家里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富有，他是杀猪卖肉的。因为在古代呀，像家里条件不好，基本上是不可能学习武艺的，因为需要大量的物资嘛，才能去习武。所以他们两个人条件应该是非常不错的。桃园三结义也是开创了中国异姓兄弟一个典范呐，感情的典范。那么为什么会在这里有个刻石呢？主要是在这个大殿呢，以前呢有一个关羽的神像，是帝王派别。那么到了清朝，他们认为有点不服，就把那个神像搬走了，然后呢弄了一块这样的刻石出来。这个画像也是清朝的，画的是关圣帝君像，就关羽的身份已经有点不一样了。关羽，说到关羽，大家都是说他非常忠义，封建社会的统治阶级呢也对他非常欣赏，非常喜欢他的忠义。就说的简单一点，任何一个皇帝呢，他都喜欢手下比较忠义，忠义在那个时期是第一位的嘛。他在汉朝的时候是将军，后面呢变成汉寿亭侯。关羽生前最高的爵位就是汉寿亭侯。到了公元219年去世之后，他就下葬在关林以及关陵两个地方，一个湖北当阳，一个是洛阳。而到了北宋时期啊，就开始对他进行各种加封，在北宋封为王，到了明朝又封为挟天大帝，就是万历时期。清朝加封了最多次啊，就变成关圣大帝。出了结义亭之后，看到一块照壁，这里呢同样有一块碑，就写的是清朝乾隆年间重修结义园的过程。因为在清朝康熙时期，整个关帝庙是被损毁了、烧毁了，后面经过11年才把建筑弄好了，而结义园呢还没建完成，所以说后面就一直在修缮。大家看到这里有玻璃没有？这是地基啊，万历时期的地基，后面到了清朝又把它抬高了，也就是说历朝历代都有修缮的。这边环境确实是非常优美啊。这个后花园结义园是仿照张飞的后花园建造的，从这里呢也能体现出来张飞家里当时条件是非常不错的，要不然不会有这么大面积的后花园，对不对？普通人家连房子都没有，何况有后花园呢？在这里看到一块石头，是不是一柱擎天呢？这里分为3分砥柱石，就形容关公啊是蜀汉政权的中流砥柱。不知道是什么时候的石头啊，放在这里。这个结义园的面积还是比较大的，在那边能够看得到关帝庙的一些主体建筑。结义园走到这里就差不多结束了。这也是明朝的古建筑啊，看起来都是一股沧桑感、历史感。这是一个大的牌坊，没什么可看的。结义坊过去呢，就是关帝庙的主体建筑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有高大的院墙，那么就一定有大门。前方我们看到这是一块照壁。现在这里啊都是属于景区内，那么我们看到有照壁，其实就可以佐证啊，在当年这里是有道路的，确实是如此啊。在几十年前，这里都是一条道路，后面变成景区了。我们刚刚进来的那个关帝庙的大门是属于后面修建的，那原本的关帝庙的大门呢是在这一块，就是以前呢。所以说，由于时代的发展，各种各样的东西啊都有所变化。从这里进去呢，就是关帝庙里面的主体建筑了。那么这里我们就称之为正式大门、端门。如果大家去过故宫的话，就能够想到这个名字了。这个大门也是比较大的。那么以前呢，来到这里可是有规定的，在大门前有一个党众，清朝雍正时期雍正御赐的，提醒众人
文官到此落轿，武官下马，以显示祖庙的威严。这相当于是下马碑嘛。大门前有照壁，上面雕刻的是非常精美啊，琉璃雕刻，琉璃影壁，是明朝嘉靖时期的，上面是有形态各异的4条龙。为什么会4条呢？因为当时关羽的身份还达不到95至尊帝的形式嘛，是后面到了他的孙子万历才加封关羽为挟天大帝。那个时候呢，如果去弄的话，可能就会有5条龙。这就是大门了，关帝庙。在两边呢还有匾额，右边呢写的是精忠贯日。精忠报国这个词想必大家都听说过了，但这里却不同于岳飞呀，因为在关羽那个时期算是军阀混战，三国鼎立，关羽的忠勇呢大多是体现在义上面。精忠贯日说的便是他忠义肝胆，七天比日。左边是大义参天，大义指的是一个人处事正义有节义，而参天则是和天一样，以天作为参照物，表达的是一个人正义忠烈，比其于天。过了端门就是第2道门，叫做贽门，吕雉的雉，是专供帝王进出的。前方看到只有一扇门进去，那就是供皇帝走的。你像清朝康熙皇帝，他来这个关帝庙就是走了这个通道。那文武大臣呢是走两边。那这个门来源于3朝午门的规制，午门是天子才有的待遇。这个门呢也是非常精美的，是单檐歇山顶的一座庙门，上面呢还有很多琉璃，只不过呢我们是在下面看不太清楚。这个是西边的，叫无尾门，那么就是甲胄之士通行的，相当于我们说的武官。东边呢是属于文官走的，全是有规定的，叫做文经门。因为文官属于四书五经嘛，那么他这里可能讲述的就是这些代表文官。这里分了文武之门，那其实这也是封建等级观念的一种体现。在封建社会，文官和武官上朝站的队伍都不一样，一个在左，一个在右。那么这是其中一点。还有呢，文官乘轿，武官骑马，以及呢他们轿子什么颜色，他们穿的衣服胸前是什么图案，都是有规定的。通过这些能够区分是几品官。你像明清时期的，他们胸前1品高官呢，文官呢是属于鹤，武官好像属于豹还是什么，我忘记了，反正都是有规定的。衣冠禽兽嘛，就是文官是禽，武官呢是兽。这个关帝庙是竖版的。如果大家看中国的一些寺庙或者其他的一些牌匾呢，就会发现，一般竖版的就跟皇家有关系，横版的就是正常的，这也是有规定的。那么这里以前就是帝王级别才能走的，如果是帝王来这里祭祀，他就走这里。那么这里呢，以前也是属于戏台。我们现在站的这个地方呢，属于工作人员换衣服或者是准备化妆的地方。过来一点呢，就是戏台，这个我们经常见了。你看有一个凹槽下去，平时就是通道。如果碰到庙会或者祭祀的话，这个木板就搭建起来，有人在这个上面表演，大家呢就站在下面看这些。戏台有2种方式，一种是这种，然后另外一种呢是下面挖空的一种通道。这些建筑都是原版的。现在下面摆放了一些凳子，那么在以前呢，大家是坐在这个院落，或者是站在这里看前方别人唱戏。再过来就是第3道门，叫做午门，看起来是非常大呀。我们经常听到推出午门斩首，那是故宫的。在这里呢是弄成宫殿形式的，它也是有午门的。面阔五间，单檐5点顶，在栏杆上都雕刻了精美的图案。这些雕刻的应该是关羽的一些故事吧。这里骑马，这个是在看书，应该是吧。2龙戏珠，单璧石。说到这里，我们再来解释一个东西哈。
单壁石呢，故宫也有，然后很多陵墓也有，特别是皇宫那个单壁石啊，只有皇帝才能走，而且呢，一般是皇帝登基，然后皇帝娶媳妇的时候才能走，平时是不能走的。皇帝不能走，大臣就更不能走了。来到这个午门里面，看到的全是牌匾，还有一些楹联，这都是历朝历代的人、商人还有官员给这里题的词。这个有100多年了，乾坤正气同治10年，在这里面呢还有一些壁画，这里是人物，周仓，西边的是廖化。然后这里还有青龙，东青龙，西白虎，那边也有，都是对称的嘛。这个历史应该也是挺久的。西白虎，东青龙，西白虎，南朱雀，北玄武，这个我们经常听说了，在唐朝的陵墓里面有，在很多建筑呢也会以这4个来代表的。继续往前走，看到一个木牌坊，这里比较有意思的就是上面的字。我们这样看的话，写的是山海钟灵，但是大家仔细看看，是不是倒影啊？其实呢，在这个山海钟灵下面呢，还有几个字，叫做“炉在其上”。其实呢，是炉在其上先有，后面呢又在上面雕刻了山海钟灵，所以呢，这里呢能够2组字都显示在上面。这里的山海指的是关公故里的中条山和盐池，钟灵呢是灵气汇聚。再过去呢是御书楼，以前是叫八卦楼，在清朝的改了名字。这主要是由于在康熙的时候，他来过这里，并且呢在这里呢写了一个牌匾，那么相当于这里就变成皇帝的书房了，就变成御书楼，主要是他这里写字。那么当时康熙可能就是在这里写的那个牌匾，现在没挂在这里啊，是挂在后面，等一下我们能看到。再往前走，就是整个关帝庙里面最重要的一栋建筑，也是级别最高的建筑——主殿。就跟寺庙的大雄宝殿一样，它是重檐歇山式啊，非常壮观。这个我们看过很多比较重要的建筑啊，都是这种形式的。为什么会叫崇宁殿呢？这主要是根据当时北宋时期把关羽加封为崇宁真君，因为那个年号就是崇宁嘛，所以呢就是叫做崇宁殿。那这个里面比较有特点的就是说，里面肯定是有关羽的那个塑像，是穿着帝装，不知道等一下能不能看到啊？还有呢，就是里面有个牌匾是康熙亲自写的。刚才我们说的，康熙在那个地方写，后面呢是放到这个殿里面来了，以及呢乾隆钦定的2个字，就是在这一块神勇，乾隆钦定的，不是乾隆写的。有一种说法是说，也是乾隆亲自写的，我就不知道是哪一种了。反正看这个字呢，是丰满圆润，雄武逼人，极具皇家气象。下面的万世人集是属于同治写的，因为他呢对关羽极为追崇，先后3次加封。在大殿里面呢有一块牌匾，就是康熙37年他来到这里亲笔写的，是一柄乾坤。以前呢是藏在御书楼，后面搬到这个大殿里面。在这个地方还有26根石雕，就是盘龙石雕，这个在全国也是绝无仅有的。盘龙的石雕其他地方有，但是像这么多的没有啊，26根。这个估计几百年，不知道是不是宋朝时期留下来的。它是环绕着这个建筑，而且每一根都不一样啊，都是有所区别的。
它这个应该是属于4爪金龙，1、2、3、4，并不是5爪呀。主殿看完了，我们就继续往前走。前方呢是属于春秋楼，这种建筑呢是建于明朝万历时期。我们一开始说的关羽的真龙像就是在里面。在2楼，我们如果要去参观的话，得再买门票30块钱才能登楼。这边还是比较漆黑的，整个这一块呢全是木构建筑，你要走上来的话是要带鞋套的。这就是关羽的真龙像。我们在很多影视剧中呢可以看到演绎关羽呢是长得非常高大，身高9尺，丹凤眼，相貌堂堂，威风凛凛。那么大家看一下这个关羽像和你想象中的有没有什么区别？那么为什么这个关帝庙会有关羽的真身塑像呢？那是因为关羽在生前叫一个画家来画他的像，刚好呢他坐在那里，就把关羽画成侧坐的模样。当时那个画师觉得画关羽的像没有画得太好，后来他向关羽道歉，关羽说那你就毁掉吧。结果这个画师呢就没有把这个像毁掉，而是带回家保存起来，并且世世代代传承下来。到了明朝的时候，他们要对这个关帝庙进行修复修建的时候，向民间征集资料，因为当时呢要在这里建一个雕塑塑像，他们就向民间咨询，看看有没有知道关羽长什么样子，有没有关羽的画像。那么这个画师的后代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呢，就把这个画像献给了当时建造关帝庙的人员，于是呢就有眼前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关羽的塑像，可以说是唯一的关羽真龙像。我在这里听导游讲说这个真龙像也是唯一的。我们经常说李世民长什么样子，武则天长什么样子，今天呢也看到关羽长什么样子了，也算是大开眼界。那到这里呢，整个关帝庙基本上也就看完了。我们也只是看完了一部分呢，因为里面建筑太多，不可能一个一个的看完。反正关羽的这种精神义气是值得我们学习的。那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